Hello， 大家，我是彦阳。我们来看一下 Pokemon Go Hub 整理的官方活动。光之祭典2023电镀蛙首次登场。我们来看一下实际的官方内容。Pokemon Go Hub 光之祭典即将举行，您可以期待在 Pokemon Go 首次登场的光斗仔。斗仔，这个名字蛮可爱的。斗仔可能在夜间野外看到会发光系列的宝可梦，与你的宝可梦一起绽放光芒，庆祝光之祭典。这个光之祭典活动呢，我记得在去年的时候已经有推出了。这次官方加入的光斗仔呢，在这个活动当中呢，让大家去多一个可以挑战色尾的机会。在台湾时间2023年11月7号的早上10点到11月12号的晚上8点，整个活动的时间不算太长。上次亡灵节的活动才2天，我实在不知道恩社安排的活动是要给大家干嘛。如果说你是上班人士的话，基本上来讲根本就没办法参与到什么亡灵节的活动。我不知道大家怎么想呢？欢迎留言告诉我。这个光之祭典的活动呢，这个活动奖励有2倍孵化星辰，以及2倍孵化糖果。活动时间使用熏香，不包含散步小熏香的效果将延长2倍。我们光头仔，他小时候长得很像一个可爱的电灯泡，长大后呢，直接变成一个大毒蛙了。这活动时间呢，只有使用熏香的时候呢，效果才会延长2倍哦。散步小熏香是没有的，所以请各位，特别是新手啊，特别注意一下，散步小熏香没有延长。在这活动期间呢，如果你够幸运的话呢，你将会遇到异色的碎碎菇，这个部分跟去年的活动是一样的。以上上面这个是正常颜色的碎碎菇，以下呢是异色版本，分别是进化之后的灯罩夜菇、普通版本及色尾版本。色尾版本实在是非常好看，整个就亮起来了。它整个需要进化的糖果呢，会需要50个，我觉得在收集上面来讲应该不是太困难。活动期间的野外宝可梦遭遇会看到皮卡丘、6尾小红马、小刺怪、霹雳电球、灯笼鱼、捏力羊、熔岩虫以及落雷兽，还有烛光灵。好的，在那期间呢，你可以透过朋友的友情蛋当中可以获得的7公里蛋，可以获得有机会孵到电极怪、鸭嘴宝宝、东东鼠及碎碎菇。如果说特别想要去孵异色碎碎菇的话，这个几率啊，我觉得以这个配置来讲不算太低，可以挑战看看。东东鼠的色尾呢，没有那么容易有拿到的。以上前面2只的宝可梦，电极怪及鸭嘴宝宝都开过社群日了，所以呢，在异色上面来讲，我觉得大家可能不会是这些主要追寻。以及这期间之内呢，熏香吸引到的宝可梦有阿罗拉小泉石、喜翠地区的霹雳电球、熔岩虫、电萤虫以及甜甜萤、斑斑马、烛光灵、小狮狮、东东鼠、睡睡菇、光斗仔。看起来这是在光斗仔跟睡睡菇这个遭遇上面来讲，也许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困难。只要你完成田野调查课题的话呢，就可以遭遇到火红不倒翁、碎碎菇以及光斗仔，还有以及印度专属的加码奖励。位于印度的训练师可以期待一个特别的收藏加挑战，星星沙子、经验值以及光斗仔相遇的机会还会提高。所以最近如果你要前往印度休息印度旅行的人呢，可以在借着这个光之祭典的这个状态下呢，挑战一下，看能不能在印度抓一个光斗仔。还有以及在捕捉宝可梦的时间呢，还可以获得2倍糖果。限时调查活动时间呢，将提供专属的限时调查哦，这个是不用钱的，还不错。如果解完限时调查的话，可以获得上面的这个有光之祭典元素的角色 T 恤。很好看，除了获得换装道具 T 恤之外呢，还可以有机会获得活动主题的宝可梦啦。那不外乎就是刚刚前面讲到的碎碎菇以及光头仔部分，在解这个任务的过程中呢，你也有机会可以透过解任务当中去挑战它的色尾。全新换装道具啊，这个部分氪金选项，果然氪金还是有差。氪金之后的这个 T 恤呢，是蛮好看，就是比起上面这个赠送版本，我觉得这个服饰的特色性呢更强一点点。其实恩社应该考虑有一天光之祭典在我们台湾的平溪啊，可以正式来举办一下，结合这个真正元素，我觉得会更富具有意义啊。补给站选秀会可以在那个期间呢，如果说你之前在烛光灵社群日的时候呢，有收集到比较大只肥大的烛光灵呢，可以把它送去补给站参加一下选秀会，还有及光头仔。整体看下来，光之祭典的活动呢，算是简单，具有一定性的活动挑战吧，我觉得诚意度算是还蛮可以的。
最大家很关心的就是光斗仔这个主题宝可梦呢，在实际后面对战以及团体战的泛用性高不高呢？可以跟大家讲，这次的光斗仔，我们就是以收集社尾参加活动解开现实调查为主。当然也别忘记现实调查的部分呢，它时间过了就没办法再重新领取奖励，它不是永久性的，所以请你要特别注意啦。最后祝福大家都可以顺利的可以抓到光斗仔，我是建阳，给你点小知识，让你的 Pokemon Go 更有趣。我们下次见喽。